马来西亚租房的维修费用，谁应该负责买单？一间屋子出租后，大家普遍都会认为屋主才是得益者，因为屋主可以每个月从租客身上赚取租金，来补贴自己的房屋贷款。但换个角度来看，就会发现屋主和租客其实是平等互利，只是双方获益的方式稍有不同。如刚才所提，屋主是从金钱的形式受益，至于租客则是从无形中获益。这怎么说呢？在租房期间，租客有了一个栖身之所，能够享有自己的独立空间，也可能因为住得靠近公司一些，减少了每日通勤时间，生活品质也因而提高。不过双方都要谨记的一点是，屋主和租客都有将租屋维持在良好状况的责任和义务。作为租客，你有责任保持租屋的干净，并维护屋子的状况，并且在没有获得屋主许可前，你不能随意对屋子进行任何改变，包括钻孔和油漆等。作为屋主，你也有同样的责任，并且应该为屋子进行投保，并且在必要时解决任何关于水电等基本设施的问题。租房的时候，每当屋子需要做各种修理和付费的时候，每个人的第一反应总是谁该为这次的损坏负责任。其实诸如水管漏水、门或门锁损坏以及虫害之类问题，这些都是屋子结构问题的一种。如果是屋子结构问题，那么屋主就是必须负责的一方，因为屋主必须确保租出的屋子是能够让租客安全居住的。假设屋内设施出现故障或电线接路有问题，屋主更是责无旁贷，应该尽快把这些问题解决，因为这些是直接影响租客的居住安全和舒适的。租客则负责比较小的问题，比如更换坏掉的灯泡，确保屋子保持干净、卫生和整齐。当然，并不是说租客不能要求屋主修理灯泡，但何必为了这种自己动手就可以解决的小事，一直打扰和麻烦别人呢？不过，有些情况是租客造成损坏，但是屋主却是需要负责修理和收拾的一方，比如墙上莫名出现的钻孔，或者地上的瓷砖掀起等等。一般遇到这种情形，双方就很难界定谁该要负上责任。所以，如果要解决这类型的纠纷，最理想的状况是双方坦诚以对，共同协商解决方法。马来西亚租房合同里的房屋修缮条款，如果你是一名租客，在还签署租房合同和打包行李搬进去租屋前，请确保你已全面检查屋子的状况。如果忽略了这个步骤，而你在搬进去后又发现屋内的结构有缺陷或物品设施损坏，屋主是有权拒绝你的修缮要求的。因为一旦你已经签了租房合同，就意味你已经检视过屋子，并且对屋子的状况没有意见。如果屋主和租客都不愿意承担这笔修缮费用，这种时候就必须根据租房合同的条款来决定这次的修缮责任。因此，在签署租房合同之前，你必须再三阅读合约内有关修缮费用的条款，弄清楚当中有些什么项目，才能保护自己的权益。你也要确保自己已经详读，并且搞清楚租约合同的其他条款。租房合同对有关屋子的描述，应该跟该屋子在现实的状况一致。如果对租房合同的某些条款觉得不清楚或不明白，或者想跟屋主进一步协商，租客可以向本身的房地产中介查询。租房的时候，屋主可以用租客的押金支付维修费用吗？每次租房时，屋主都会要求租客支付一笔抵押金，以防止租客在没有缴清租金情况下莫名失踪，或者避免租客对屋子造成破坏后不认账的情况发生。所以，屋主可以用租客的押金来支付维修费用吗？答案是取决于双方的租房合同条款。如果租房合同注明了屋子在交还给屋主时有损坏的情况，屋主就有权没收租客的押金，那屋主是可以把租客的押金征收为修缮费用的。当然，如果租房合同并没有任何相关条款，那屋主在法律上是不能用租客的押金作为修缮费用的。如果屋主一意孤行，执意要用押金来支付修理费用，租客绝对可以采取法律行动，因为这可以被视为一种违约的行为。所以，你现在终于知道租房合同的重要性了吧？